大家好，我是蓝雀，今天来看离谱日剧《红苹果》大结局。这剧离谱了九集，结局可以说反向离谱，到底有多离谱？咱们马上开始。老大发飙搞全球直播，首相的女儿和性取关的儿子公然违背性取缔法。私たちセックスします。话不多说，直接开干，气氛很焦灼。小关喜欢的青梅就在旁边，为了救青梅，小关很快进入状态，啃得相当热烈。关键时刻又出状况，我就知道要出事。兴趣部部长带队杀到，老大不服，叫小弟们先顶住，让小关继续直播。でもすげえね。可惜并没啥用，直播信号被掐。偶像感觉不对，应该是他爸，毕竟是首相，掐个直播还不容易。偶像说老爸有精神洁癖，自己做出这种事，应该会被老爸抛弃，断绝父女关系。老大怒了。自分の娘を切りやがったか。刚放完镖被人架枪，这哥们涂着黑指甲，看起来骚气十足，说的话也很有水平。セックスを合法にしてどうすんだよ。違法だから大金稼げるんだろ。違法だから大金稼げるんだろ。这话有点道理。黑指甲是性取部的线人，想取代老大继续干，可惜性取部不讲信用，直接抓走。小伙还是太年轻，老大忽然狂笑。笑啥呢？小关已经不见，关爸出手救走儿子，毕竟是主角，总要有点光环。可惜还是被抓住，来一波父子情深。关爸让儿子先走。你给，嗨！小关带偶像和青梅跑路，剧情就像过家家。拖呢？偶像忽然摔倒，玛丽苏剧常用套路。关键时刻卷毛杀出，把主角团救走。兴趣部真的垃圾，被几个高中生随便玩弄。一群人躲到学校，偶像看青梅和小关聊得开心，不想当电灯泡，借口上厕所跑掉。另一边，兴趣部部长教育关爸，他从来没尝过禁果，不懂爱的滋味，无法理解关爸的行为。为了性生活，至于背叛家庭吗？部长给关爸定性，身为兴趣官和父亲都不合格，抓起来坐牢。小关那边也有情况，偶像过了很久没回来，他已经上了天台，来到日本人最爱的跳楼环节。偶像很内疚，害大家不能过性生活，现在又被老爸抛弃，没有活下去的意义。说到这个，小关不同意，他说起自己的梦想，从小就想当性取关，梦想破灭后也觉得活不下去，但青梅和偶像让他重新激动。二人に気づかせてもらったのかも。生きる価値っていうのは他人に与えられるものじゃなくて自分で見つけていくものだって。岛国是真的溜，离谱到爆炸的深夜剧，最后给你灌鸡汤，青梅再加把火。这小子从小尿裤子，现在都活得好好的，你有啥理由跳楼？大家都知道日本有三宝，梦想、卡哇伊、亚沙西。小关和青梅相当厉害，梦想、卡哇伊、亚沙西一样都不少，拯救日本那还不是易如反掌？偶像瞬间不想死，让他俩好好二人世界。临走前借小关五秒钟抱一抱，潇洒离开。小关回到现实，按现在的法律他要坐三年牢，时间有点长，必须做点事情好好摸脸感受一下，免得三年以后忘记。气氛焦灼起来。青梅很激动，叫小关一起逃跑，逃到天涯海角。小关不愿意，不想让青梅受罪。镜头一黑，已经是三年后，日本大变样，咖啡厅开业送保险套，还有旋转情趣床，这是啥情况？首相被逼辞职，撤销性取缔法，小关果然拯救了日本。关爸和老大坐牢，看起来他俩才是一对。偶像和小关擦肩而过，露出满意的笑容。小关坐了三年牢，刚放出来很兴奋，急着回家找青梅。犬たがいない世界は全然面白くない。どうか。俺も皆瀬がいない世界は面白くなかった。激情拥抱全剧终，没想到吧，第一集就抓着性器官不放，最后竟然搞纯情，我真是服了。这结局大家给几分？评论区说说吧。完结撒花点个赞，记得关注大蓝雀，天天都能爽。我是蓝雀，拜拜。おかえり。ただいま。